同学们，今天我们来看100以内的整数，多或少，相等或不相等。好，同学们，我们来看这张图片。图片里有两棵树，苹果树 A 和苹果树 B。请问，两棵苹果树有什么分别呢？对了，苹果树 A 的果实比较多，苹果树 B 的果实比较少。接下来我们看这两个小丑手上的气球，请问哪一个小丑的气球比较多，哪一个小丑的气球比较少呢？小丑 B 的气球比较多，小丑 A 的气球比较少。接下来我们看一看这幅图，阳伞和救生圈哪一组多呢？一、二，阳伞的数量是二。一、二、三、四，救生圈数量四个，所以哪一组比较多？对了，救生圈比较多。沙滩椅和球哪一组少呢？沙滩椅的数量一、二，沙滩椅的数量是二。球呢？一、二、三，三个球。二和三哪一组比较少呢？对了，是沙滩椅比较少。第三题，水桶多还是铲子多？水桶的数量是一、二，铲子的数量是一，铲子的数量是一。水桶二，铲子一，所以水桶比较多。接着我们再来看这幅图。首先我们看看荷花和鸭子的数量。荷花的数量一、二、三、四，鸭子呢一、二、三、四。荷花和鸭子的数量是相等的。接着我们看青蛙和蝴蝶的数量。青蛙的数量一、二、三，蝴蝶的数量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。青蛙三只，蝴蝶六只，青蛙和蝴蝶的数量是不相等的。第三题，小鸟和树的数量不相等。我们来看看以下的习题，圈出较多的一组。A 组和 B 组，请问哪一组比较多呢？对了，A 组比较多。第二题，草莓比较多的一组是，对了，是 B 组。第三题，请问哪一组比较多呢？对了，是 A 组的数量比较多。第四题，圈出较少的一组， A 组和 B 组，哪一组的小蜜蜂比较少呢？是的， A 组比较少。第五题，请问哪一组的汽车比较少呢？对了， B 组的汽车数量比较少。第六题，较少的一组是A 组。
第七题，选出正确的答案。好，我们看看图片里面的桌子和椅子。请问桌子和椅子的数量相等还是不相等呢？非常好，答案是相等的。第八题，水瓶和茶杯的数量相等还是不相等？对了，答案是不相等。第九题，书包和文具盒的数量不相等。第十题，帽子和闹钟的数量呢？相等。